华育讲堂呈现一分钟导致循环之道，一道运行于天地中，循环之理在焉。一物之成，一物之败，虽在数中而不能离消长循环之道者。宇宙之内，一切生物莫不循此途径以应斯理。事关月有阴晴圆缺，另有四季次序，昼与夜周而复始。此天地造物，早已定其循环矣。人道亦如是，人无百年富贵，亦无百年贫贱。事物之兴与败，亦无千年不易者。相消相长，此生彼灭，无时不在五行之循环而周旋。六道之中，亦含是理。循于何道者，当看其因之重于何道而已。人之成败，应究其此因之端而定其所得之果矣。